61岁嘅谭生好中意跑步，十几年嚟几乎每一年都会参加长跑比赛。不过3年前喺跑马拉松期间，佢突然失去知觉晕低，要即刻送院。跑咗超过一半，28公里啦，咁去到青葵公路上边回紧程噶啦，又想休息，咁就埋去水站啦，埋去攞啲嘢食啊，攞朱古力食啊，攞啲水饮咁样啦。反埋慢啲嘅时候咧，就觉得咦好眼瞓喎，想瞓啊！我谂呢次都跑唔完噶啦，嗰时咁谂。嗰時有個人俾我扶下最好啦，咁跟住就冇咗知覺噶啦，跟住我諗係瞓咗覺咯。我以為血糖低自己係瞓覺啫，原來醫生話唔係喎，睇你啲酵素嘅指標應該係心臟病發喎。譚生成日都做運動，膽固醇亦都冇超標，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突然心臟病發。由於佢有屋企人都患過冠心病。所以医生诊断他的冠心病可能跟遗传有关，要尽快做通波仔手术。第一下不信，没理由的，不知道是不是验错了而已，这样我真的吓了一跳，没理由的，我跑了这么多次马拉松都支持到的，为什么会这样的？冠心病即是冠状动脉心脏病，是这么多种心脏病入面最常见，死亡率亦都是最高。人体的心脏有3条主要的冠状动脉，包括是右冠状动脉，还有由左冠状动脉分支出来的左前杠支以及左回旋支。冠状动脉的功能是供应氧气和营养给心脏肌肉，以维持心脏运作。但如果血管壁有病变，或者有胆固醇和脂肪积聚，血管就会收窄，形成粥样硬化。在这个情况之下，心脏的血流就会受到影响，令到心脏血管供氧不足。当血管粥样硬化的情况恶化，硬化物就会破裂，令到血小板和血凝因子积聚，形成血栓。若果血管完全闭塞，就有机会导致心肌梗塞。患有冠心病的病人，轻微的症状包括气喘、手和面麻痹等。严重的话，做剧烈运动时可能会出现心绞痛、晕低，甚至是猝死。心脏科专科医生说，缺乏运动、不良的饮食和生活习惯等，都有机会导致冠心病。譬如是食烟，食煙會令到你的血管變壞，飲食習慣如果不健康，又會長期就會令到那個粥樣硬化度係出現啦，同埋變差嘅。譬如蔬果的攝取不足啦，另外就是比較多鹽啦、多糖啦、多油啦，即係呢啲咁嘅飲食習慣咧，其實都係會影響個心臟血管健康嘅。如果我哋攝取反式脂肪咧，是會增加我們那個壞膽固醇的水平，減少我們好膽固醇的水平，引致那個心臟病發風險會增加。另外，如果有直系親屬在55歲之前患有冠心病，亦都有較高機會會遺傳到。要治療冠心病，醫生會處方藥物協助擴張血管，增加心臟血流。但如果食药都冇用，就要考虑做手术。手术有2种，分别是俗称通波仔的冠状动脉介入手术同埋心脏搭桥手术。做通波仔手术时，医生会在病人手腕的动脉位置开一个切口，用导管将支架同埋球囊带到去闭塞咗嘅冠状动脉。之后用球囊撑开血管，将支架植入。手术完成之后，支架会一直留在血管入面。至于心脏搭桥手术就比较复杂，医生会在病人的脚或者手拿一条血管出来，用来做心脏血管绕道，跨过闭塞了的血管，改善心脏血流。医生会视乎病人的血管情况，决定做哪一种手术。如果病人的血管钙化比较弯曲，或者有多过一条血管出现病变，就未必做到通波仔，可能要做搭桥手术。
做通波仔手术时，医生会同时用冠状动脉造影观察住血管的情况。我们首先就会将一条导管就放在那个这个就是一个左主干的冠状动脉，这条就是导管。透过这个导管打一些显影剂，就会看到这一节就是一个叫左主干的动脉。这个是左回旋肢，我们看到那个左回旋肢的中段的位置是收窄了，而这个近端的位置还是非常严重地收窄的。在这里我们看到第一个支架已经放在左回旋肢的中段的位置了。确保支架位置正确，医生就会用球囊撑开支架。我们看到放完这个支架之后，先前在这个位置有一个很严重收窄的位置已经打开了。整条血管我们看到个左回旋肢是畅通翻。通波仔手术要做大约一至两个小时，部分病人可以即日出院。医生说现时相关的技术成熟，一般来说出现严重手术风险，例如心肌梗塞、中风或者死亡的机会是1%至2%。现时大部分支架都涂了一层药物，避免血管壁细胞过度增生，但病人仍然要吃药，减低血栓的机会。因为它是金属来的嘛，就会容易啲有血小板啊、血型因子系会嗰个积聚咧，就形成血栓嘅。系有一段时间咧，个病人咧系要服食一个叫做即系双抗血小板嘅药物，即系两种抗血小板药物。大概而家我哋大部分病人咧都会食6个月至1年，就系希望咧喺呢段时间咧嗰个血管内壁嘅细胞咧系即系复原咗啦，咁冇咗嗰个支架内血栓嘅风险咧。先至可以停嘅。醫生提醒，就算做完通波仔手術，都唔等於一了百了。病人仍然要多啲注意飲食同埋做運動，否則有機會復發。我哋做完通波仔咧，就唔好覺得，咦，搞掂咗啲血管咯，就啊好開心啦，即系點樣做都得啦。唔係嘅，其實做完個通波仔嘅手術咧，跟住都仲要係保持一個良好嘅生活習慣啦，令到你成個血管健康係可以保持得到。如果唔係咧，就算個支架嗰個位置冇再復發咧，都唔排除其他血管嘅位置咧係會出現一啲新嘅病變。咁到時你又可能會有其他嘅病徵啦，有可能要再做手術都唔出奇。谭生几年前做完通波仔手术，而家要定期接受物理治疗同埋心脏功能评估。经历咗咁多，佢而家特别注重饮食健康。经过呢个通波仔手术之后咧，我哋对于身体里边嘅胆固醇咧要求更加严格嘅，即系平常人嘅水平都唔得嘅，仲要低过平常人嘅水平嘅。所以就喺食物嗰度要注意啦，以前嗰啲奶油包嗰啲就唔会食啦。咁而且朝早就好多時都係只係食麥皮做早餐啦，希望可以降下膽固醇啦。油嗰啲都會係少噶啦，咁唔會去炒菜啦，多數都係綠菜啊咁咯。身體復原之後，佢亦都慢慢重拾跑步嘅樂趣。物理治療師已經對於我都有信心噶啦，即係話可以做翻以前嘅運動都得。不過就當然不要做到以前那麼長，他就建議我不要跑全馬拉松，最多都是半馬好了。當然也更加注意在做運動的期間，注意一下自己又會不會有些心悸，會不會心跳的率不正常，是注意過以前很多的，聽一下自己身體裡面的說話。可能我真的賺多了的日子回來了，現在咁會以前少啲見嘅同學啊，見多咗啦，咁就更加珍惜周圍嘅嘢啦。